兄弟们，6人的宿舍，4个打呼噜啊，4个打呼噜。你明天就准备走吧？一天也不住了。你先不住了，我也扛不住了，换宿舍吧。我直接跑，试试看，再也不来富士康。马上天都亮了，今天中午集合，他们白天上班，还可以睡一会儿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，收到。起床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去厂里分活，希望可以分个好活。昨天体检出血的地方，现在还疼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以前从来没有过。如果使劲的话，它就特别疼；不使劲的话，碰到它也疼。这个宿舍怎么回事？怎么有这么多啊？我去，这垃圾桶里也没有湿垃圾啊！大家都是朋友，以后好好相处。朋友越来越多。刚才还没这么多，这宿舍这么多住不下啊！这个护栏装反了，下床这么麻烦，那个也反了。下楼，我受不了了。年轻就是好啊，想跑就跑。你也年轻啊，马上我给你带。我也快扛不住了，6个人的宿舍，才6个人宿舍，没想到4个打呼噜的，这谁能扛得住啊？昨天刚交的朋友，体检认识的，体检的时候认识的，今天就跑路了。本来还想有个人一起上下班，也不会那么无聊，现在又变成一个人了，像我这种社恐又内向的，交个朋友不容易啊，怎么就这么走了？这宿舍看着也挺干净啊，怎么那么多蚊子？跑路的兄弟最受不了的就是这个淋浴，我也不知道为啥，这个淋浴很正常吧，他竟然受不了。厕所也非常干净，我怎么看他也正常。洗手池也非常干净，宿舍里面也干净。到底是什么原因啊？这水果应该是他们新买的吧，新鲜的，也不会有啥问题。找不到是什么问题，可能是这里的问题。等我有时间给清理一下。出发了，兄弟们，今天领取天空套，分车间分活。今天虽然没有太阳，但是还挺热，穿了个外套。先吃饭，富士康宿舍里面的饭还挺贵的，15的宫保鸡丁。刚才在饭店里问老板水多少钱，他除了小甜水只有这种水，老板说2块，我都拿到了，问他又不好意思不买，其实我是非常不想买的，那很大很大的一瓶才2块，外面超市。刚才喝水嗓子非常痒，咳了一下，浪费了这么多啊，不行，不能浪费。实力减5。进车间必须要穿静电鞋，我这挺好看的，就是这样的，为了透气儿。脚趾头2块。分好活了，夜班打螺丝，回宿舍睡觉。一瓶大水2块钱，晚上就不吃饭了，减肥。都还没有下班，终于可以睡觉了。硬撑着撑到现在，终于可以睡觉了，太舒服了。现在才发现，睡觉是多么美妙的事情。